肚、嗯、子好饿啊！我们一会儿去吃什么？你想吃什么就吃。啊、应该只是断电了而已，别怕。我们现在就是在几层啊？电梯刚从了一阵子，估计在三四层吧。年前。 我在。我我害怕。别怕，这里二十四小时都有人监控，他们等下就会来了可是万一他们睡着了怎么办？不会的，别胡思乱想了，他马上就来了。我之前跟程英也遇到过这种情况。那你们是不是马上就出去了？ 我们当时，后来就……无嫣看着我，我就在这儿，不要怕。我们聊点别的吧。 等一下，想去吃什么？嗯，我们想吃很辣的东西。不行，对胃不好。嗯。今天呢，我想吃西红柿鸡蛋面。为什么？因为冬天很冷的时候，我妈妈就会给我做西红柿鸡蛋面，那个面汤一口一口喝下去，很快就暖和了。好，这个可以满足。 你还记得你之前送我的那个 M P 三吗？嗯，你就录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是啊，除了你录给我的小说以外，还有你冲我大声嚷嚷的声音，还有，还有你唱的歌。不就是唱跑调了吗？看半天能的，讨厌。我的歌啊，以前要是多给你唱 demo 的话。 倒贴钱估计都没人要。你嘴怎么还是这么欠呢？你信不信我给你开现场演唱会？好啊。我觉得夫人的歌声最精妙之处就在于对情感的精确表达。要是都给邻居听到了，估计都得跟我抢演唱会的票。到时候，我可能要搬到别的地方去了。苏念清，你。 呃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打扰了。嗯、你怎么来了？怎么还在门口等？嗯、这么冷的天也不找个地方坐一下，万一感冒了怎么办？我故意的，就是为了让你心疼呀。这位夫人。 你什么都不做就已经够让我心疼了。你不是说没时间吗？故意骗我吗？因为想给你惊喜啊。就为了给我个惊喜，值得你把自己冻成这样吗？你要是早告诉我，就……苏天心，你知道你有时候特别讨厌，又死板又不懂得浪漫。哎，真不知道当初为什么会喜欢你。是啊。 我还得某人写信到广播去骂我，看来是真的很讨厌我吧。只不过更讨厌的是，也没有办法不喜欢我。你是不是觉得地球哪天离开了你还在转，是地球在硬撑的？难道不是吗？臭美精，你是？